主料，蟹味菇150克，杏鲍菇150克，银针菇150克，鸡腿菇150克。辅料，油、盐。准备时间10分钟内，制作时间10分钟内，将猪的圆骨洗好待用。放入适量的姜和大葱，煮好的像牛奶似的圆骨汤。这是蟹味说，这是杏鲍菇，这是银针说，这是鸡腿菇。把这四种瓜用开水烫好，把高汤倒入瓷包中，再把烫好的各种菇放入煮开，加入适量的盐即可。烹饪技巧，各种瓜一定要经过开水烫过后方可食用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访问 ttnews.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。